洗衣机能洗不能脱水，怎么回事？有客户说他家洗衣机能洗不能脱水，其实像这种问题最常见，修好也是最简单的。我们去看，就是这个洗衣机，品牌是个三洋的。我们首先来试一下洗的功能，看看怎么样。水位调低一点。好，继续正常。好，水已经进的差不多了，所以说现在就转了，说明洗是正常的。我们再来试一下脱水功能。看这个排水好像也可以。好，水排完了，但是它不转，这边灯在闪，还滴滴叫，显示意识。关掉吧。其实像这个问题非常简单啊，我们只需要一把螺丝刀就能修好。首先把插头给拔掉，然后水龙头关掉。这洗衣机后面有两个螺丝，我们直接给它拧掉。再把壳子直接拿下来，打开了，里面就这样子的。像这个问题啊，基本上可以判断就是这个门开关有问题。这个问题啊很常见，这边有两个弹片，等于说我们开门关门的时候会让这个铜片关闭导通，所以说时间长了，这个铜片之间会有脏东西，会接触不好，所以说我们需要把这边给擦一擦就可以了。直接把它拧下来。你们看，这触点有点发黑，看到吗？当发黑了就会引起接触不好，所以说我们就需要给这个触点之间打磨一下，就用这个螺丝刀来打磨，就这样刮一刮就可以了。你们看，现在这个触点就很亮了，看到吧？好，差不多了，然后我们再转好试一下。直接来试一下脱水。好了，看到吧？大桶已经转了，时间也是正常的。那说明就是这边有问题啊。我们只需要用一把螺丝刀就能修好，就是这么简单。